经过了夜，我热情的眼眸曾点亮璀璨。巧克力紫翠桶晴天霹雳，你绝情的放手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。于是爱恨交错任消瘦，怕是怕这些苦没来由。于是悲欢起落人寂寞，等一等这些伤悲自由。于是爱恨交错任消瘦，等一等这些伤悲自由，等一等这些伤悲。爆浆榴莲，巧克力。爆浆榴莲，
两种不一样的乔克斯，吃之前来个变细果冻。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，你知道我只会用行动表示，承诺一辈子，守住了坚持，付出永远不会太迟。爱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，不怕听见的人勾起了相思，任时光飞逝，搜索你的影子，让你幸福我愿意试。爱就一个字，我只看一下这次能不能滴水成冰。哇，两个颜色，这也太好看了吧。不错耶。马上要高出屏幕了。这是韩国的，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太贵了。小而不凡香草味儿。刚好翻到这位粉丝的私信，兔子姐姐，我想看你吃冰糖冻柚子，我是你的新粉丝，那给你安排吧。准备一个大柚子，最难的是剥皮的过程。把剥好的柚子放到冰箱，冻一个小时吧。把柚子放到冰糖里面翻滚一下，再裹上一层冰糖，还拉丝呢。做好了。